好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缩短网址的一个小工具，那么它叫做新浪的短网址。那么大家注意一下，它的一个域名是新浪 SINA.LT， 那么它可以把长的网址呢变成短的网址，方便我们的记忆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如何来使用它呢？比如说这里有一篇文章啊，这个文章呢它的网址很长，如果说你告诉你的同学，告诉你的朋友，他可能记不住，那么我们可以一个简单的做法，我把这个网址呢复制一下，然后放到这里去，然后粘贴进去，点击压缩一下，你看它就会变成一个新的网址，短网址 dwz.date.pp5。 OK， 那我们点击预览看一下 OK 可不可以。好，你看它打开了同样一个网站，是不是很神奇？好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短网址的工具介绍。好，谢谢大家。